你们见过刚孵化出来就残忍将自己的同伴谋杀的幼鸟吗？这是一只非洲燕卷尾，它正守着自己产下的3枚鸟蛋，为即将孵化的孩子遮挡烈日。很快，其中一个鸟蛋提前破壳出生了，鸟妈妈便开始出门寻找食物喂养孩子。提前孵化出来的幼鸟，为了让自己获得鸟妈妈更多的食物投喂，避免内卷，它开始了自己的邪恶行动。它小小的身躯驮着与自己差不多大的鸟蛋，使出了吃奶的力气，将还未破壳的同伴挤下了鸟巢。正当它想继续推另外一个蛋的时候，鸟妈妈及时回家了。它立即终止了行动，化身乖宝宝享受妈妈的投喂。鸟妈妈好像发现了有点不对劲，只是幼鸟张着嘴巴嗷嗷待哺，似乎还没有吃饱。鸟妈妈无奈出门继续去寻找食物了。调虎离山成功的幼鸟继续开始了它的行动，它背上的凹陷很好的帮助它将鸟蛋推出鸟巢。在它的努力下，仅剩的一颗鸟蛋也被它推了下去，再也没有兄弟姐妹来争夺食物了。它单独享有了鸟妈的所有投喂，饿了只要张嘴，鸟妈就外出觅食。吃饱的时候，鸟妈还会尽心尽力为幼鸟遮风挡雨。幼鸟似乎一刻都不停地在吃，体型一天比一天大。鸟妈妈每天都在忙碌地外出觅食。在它们巢穴的不远处，另外一只非洲燕卷尾也在哺育自己的3个孩子。鸟妈妈通过比对，这才意识到自己养的独苗似乎并不是自己的亲生骨肉。这只幼鸟其实是杜鹃的孩子。部分杜鹃鸟为了不养娃，它们会实行巢寄生行为，相当于狸猫换太子。它们会把一个蛋产在别的鸟巢穴中，为了不被宿主发现，它们会叼走宿主的一个蛋，保证数量一致，甚至还能改变蛋壳的颜色和纹路，与宿主的蛋相似。并且，杜鹃鸟的蛋孵化时间短，杜鹃幼鸟往往比宿主的蛋更早破壳。刚孵化的杜鹃幼鸟出生即是小恶魔，它会将宿主的骨肉全部推出巢穴，为自己赢得更大的生存机会。